日子没法过了。说什么你？你离我太远了，我扇巴掌呢，我躲。说离婚，看他觉得说什么废话，你过来，让我滚！最好把你的话给收回去。我是主播，你是不是动手？我这是动手，我这手就这样。我求你，我嘴碎过去吧。我不想跟你喝酒，我不想跟你喝酒。我说，那你想跟我干什么？你告诉我。你给我滚！那我就真滚了。你别后悔啊！我不想跟你喝酒，我不想跟你喝酒，我真不想。来，我告诉你。